为了唤醒沉睡的泰迪，男人拿起钢盆就拍了过来，可泰迪却依旧睡得香甜。即使小混混们使出了各种招数，泰迪仍然一动不动。直到当闹铃声响起以后，这才猛地从地上站了起来。眼看他完全不把自己放在心上，拉冈立马就发动了攻击。由于四肢被牢牢钳制住，泰迪压根没有还手的余地，因此只能承受拉冈的狂风暴雨。没多久，他就被打得鼻青脸肿。谁知这还不算完，拉冈居然又掏出了枪。就在这生死存亡的危急关头，泰迪突然掏出了怀里的警棒。看着上面的打字，他如闪电般窜了起来，不到3秒就打飞了他的枪，随后凭借着一把雨伞，将小混混们打得满地找牙。面对从身后来的偷袭，他直接使出一记回手掏，就将对方给轻易解决。手下杨伟看到后冲了上来，然而却被泰迪3两下制服。看着对方那武功高强的样子，拉冈也感到了一阵阵后怕，于是率先提出了投降。在跟泰迪道歉赔礼后，二话不说就准备离开房间。临走时还送了他一份大礼。看着掉在怀里的手榴弹，泰迪瞬间脸色大变。好在他动作足够迅速，及时从窗户口跳了下来，最终成功捡回了一条小命。